来，你拍到这块表侧面，这样特写这么厚，这块表不应该叫鹦鹉螺，它才是真正的手雷，好吗？今天我们就来聊聊鹦鹉螺5990R。最近在刺激的价格环节，老样子，我们放到视频的最后两。首先，最喜闻乐见的一点就是 PP 终于肯在他们的鹦鹉螺上搭载上折叠扣了，多么的惬意且轻松，再也不用像老的5711那种啪啪啪去拉扯它。但是作为5990的折叠扣，对于它的佩戴舒适感并做不了多少实质上提升，因为它的表壳实在是太厚了。我估计这个厚度有1厘米多的厚度，这么厚的厚度我只在离岸上看到过，而且离岸的产品系中也显见权贵金属链带的表，可想而知这块表戴起来有多么的煎熬。那么讲完它的佩戴感受，我们来讲讲它的功能。它几乎是鹦鹉螺里最复杂的表款了。首先通过下面这个小表盘和常规状态下不动的大秒针可以判断出这是一枚计时码表。我在把玩的过程中发现这甚至是一枚非凡计时码表，但是在这里还是要吐槽一下 PP 的按键计时手感。首先给大家听一下它计时按钮的质感，这是计时开始，这是计时结束，这个是归位。它做的就没有像朗格这么极致了，它的计时的两颗按钮的手感是非常分裂的，特别是下面这颗手感特别的要人出力。反正我还是那个类似于表扣的观点，如此挣扎的感觉是不应该出现在一枚 PP 上的。来到这块表的左边呢，就是这块表的 GMT 调节，这两个跟表壳融为一体的按钮我觉得是非常有意思的。然后 PPD 的 GMT 跟 Richmill 的 GMT 呢，是我用过世界上最好用的 GMT， 但是 PP 做的更极致，它的 GMT 组件一般跟着两个日夜显示，就非常的清晰明了。上面的小表盘就是日期显示，日期显示需要通过拿一根小棒子去戳，这里是唯一调节比较麻烦的一点。还有点其实我也想吐槽的一点，就是给大家听一下这个手表上链的自动陀上链的声音，真的是太夸张了。我也不知道是夸它上链效率高呢，还是夸它这个噪音太大了，我觉得有点过头了吧。打方向盘的时候你就会很明显听到这块表的声音，真的实在是太响了。最后来到第三趴，就是它的价格环节。这块表刚出来的时候，因为它的蓝面再加上比较顶配的鹦鹉螺机芯，它要卖到300多万的价格。当时我就觉得哇，这个二级市场是怎么了，为什么这么离谱，一块鹦鹉螺只是带了计时跟 GMT 居然要卖到比5078那种3万还要贵的价格啊！大家都不知道什么功能是值钱的吗？一个计时，一个 GMT， 再加鹦鹉螺三个字就给你们糊弄成这样。那么今时今日 5990R 的价格已经相对冷静了一些砍掉了将近1/3的价格，但是你还是要花将近200万去买这么一只鹦鹉螺。其实吧，在我的预算里，我有200万的预算，我去买一只5711R，然后再去买一只 PP 的正装，挺不错的。好，快点。